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睇 ET 财智 Talk， 今日请嚟永明 Ada 倾偈。Ada 你好 ，Debbie 你好啊，好耐冇见你啊。系啊，我哋最近咧见到啲强积金表现咧，全部都愁眉苦脸啊，要你上嚟帮手拆解一下。同埋咧，咁下半年喺个环球即系都几多不明朗因素底下咧，其实我哋个强积金应该点样去执咧？